香港乐坛天后容祖儿推出全新国语歌曲，日前抽空来台拍摄 MV， 并与台湾导演陈映蓉首度合作。不喜欢雨天，看车窗外面伞下的世界倒退着。容祖儿在 MV 中化身拥有超高人气的大明星，在酒店中遇上沉稳的男主角，进而培养出一段感情故事。但是还有他没说的第一百个我，一天一天咬各种生活的苹果。短短一分钟的预告，容祖儿带了两位设计师与六大箱衣服到场，为角色设计许多时尚造型。为了打造全新情歌，还请来林俊杰作曲。虽然你是我的最初，虽然你是我的最终，虽然你是我的唯一。林俊杰先前在大陆节目重新改编巫启贤1994年的歌曲《你是我的唯一》。舞台上用深情嗓音自弹自唱，让人在现场的萧敬腾直说非常厉害，就连 Hebe、陈子鸿也赞叹不已，让人再度看见金曲歌王的实力。虽然你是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